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Plunky Girl. I'm 昭怡。今天我要介绍的主题是 reporter 这个角色。相信大家看完前2集已经对 LYPT 有一定的了解咯。Let's start， 进入正题吧。首先reporter 顾名思义就是主要的工作就是 make a presentation。当 problem statement 发下来以后，你要自己想办法去探讨它的为什么会有这些 phenomena 或是 relevant parameter 等等。那有可能其中会涉及到要自己设计一些experiment， 之后就要取 data 想 theory 之类的东西，最后就必须将前面浓缩成一个 PPT 上台报告12分钟。 Next， reporter 在 LYPT 里面算是一个蛮重要的角色，并不是因为我报告所以我才这样讲而是因为 opponent 跟 reviewer 他们都必须针对 reporter 的 presentation 去做一些 comment or ask some questions。 那如果 reporter 报告的够多的话， opponent 跟 reviewer 都会有更多的内容可以去 debate， 或者是他们三者都可以一起讨论之类的。那当然三者的分数都会 up 一起提高。因此我今天就会把很多时间放在 how to do a PPT 上。 OK， no any nonsense, let's start。 好， PPT 基本架构。第一个是 problem， 因为观众只知道 experiment 的那个名称，但是不知道确切的你的实验的内容。比如说每年都会有 invent yourself 的那个 problem statement， 但是实验的内容都不尽相同，因此必须重述 problem statement。 第二个是 equipment， 就是你的实验装置图。第三个 video， 观众经过前面的介绍可能还是不太清楚知道要如何做你的实验，因此录制一段简单且清晰的实验影片，可以更清楚了解实验的内容。接下来是 experiment， 这是里面最重要的部分。那第一个 parameters， 它里面是包含自己所设的变因，然后进行一些实验的 analysis。 第二个，为什么做 experiments 会出现一些特殊的 phenomena 呢？提出一些合理的解释，并将所得出的 data 结合，就是所谓的 theory。 那这两个第一项跟第二项是可以进行交换的，看自己要怎么设定都可以。最后 conclusion， 将前面所述做一个简单又明了的结论。那这就是最简单的 PPT 架构，但是依据自己的实验内容，可以将前面的一些顺序做一些调整，这都是可以接受的范围。好，我还有一个部分就是 concluding remarks 还没有提到。那当 reviewer 报告完他的 PPT 以后，还有一小段时间是留给 reporter 做 concluding remarks。 那这时候你要干嘛呢？If you are very upset about 刚才的有人一直炮轰你啊，和你没有解释好，或者是解释错误的地方啊，那这时候你就会 have 2 minutes to reverse the table。 当这 LYPT 竞赛进行到尾声的时候，这一段2分钟是 reporter 唯一剩下的最后的发言权，这一段时间都是主导在你自己手上。 So this time is very crucial and 大家大部分都会做以下的这几项事情。第一项就是 to remark your theory again， brief please trust me， 因为你只有2分钟的时间可以讲。 Two 就是像我刚才讲的非常 upset about 那些被人家炮轰的事情啊，那你就可以再重新厘清一下他的问题要问的是什么，并且重新整理以后回答出你想要回答的地方。第3点就是 to point out the pros and cons of opponent 跟 reviewer。 那当然就是在2分钟以后，你讲完前面2点以后，还剩下时间就可以讲这个。
Last but not least is to be polite every time， 就是礼貌也是非常重要的，可能会在无形之中帮你自己加分咯。对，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然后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哦。希望大家可以喜欢我们的影片，可以帮我们按赞加订阅，谢谢大家，拜拜。